你醒了，春季赛马上就要开始了，快起床一起看吧。大家好，这里是袁某人。2024年的 LPL 春季赛即将打响，今年由于 MSI 引入了新的赛制，夺得 MSI 冠军的队伍将直接获得 S 赛的参赛名额，这意味着夺冠队伍能够提前备战 S 赛，在夏季赛有更多的容错去尝试新阵容、新储备。可以讲啊 ，MSI 冠军不再鸡肋了，所以今年春季赛的重要程度是比往期更甚的。本来呢是想给大家整整战力评级那一套，哎，可考虑到 S4 呢采用全新版本，地图装备都大改，一定会有很多极其适应或者极其不适应新版本的选手出现，所以就不赛博斗区去了。本期呢我们会用比赛推荐的形式，把春节前 LPL 三周的比赛我进行一个筛选和推荐，给大家呀梳理一下比赛看点的同时，我选出春节前的必看比赛系列，也顺带帮大家对新赛季的 LPL 热门队伍有一个初步认知。本期推荐的比赛呢，在我看来都是兼顾实力对抗与流量话题，即便你是非粉级观众也能够从比赛中有所享受。那第一场推荐的比赛是1月22日的开幕战，来自 BLG 和滔博。兄弟们啊，这开幕战必须得冲啊，两队今年的配置都很不错， BLG 这边去年经历了磨砺的一年，虽然没有冠军嘛，但硬仗是打得不少的，选手们的成长和磨合也是肉眼可见在提升，可以讲基本上 BLG 代表着 LPL 新一代的顶级水平了。而今年再整来个左手，配置上撑得起至臻全华四个大字。从德威表现来看，3-0啊横扫了残阵京东，而新来的左手也用 FMVP 加游龙阿卡丽的表现帮助 BLG 在年底呢摘掉了孟获这顶帽子。大家可别小瞧没有卡纳比的残阵京东，他们啊也在德威上是送走了全阵容滔博的队伍，实力或许有些下降，但绝对不算弱旅，能3-0他们还真要点硬实力的。24年啊感觉 BLG 要当大王了。而勋呢，这个半永久笑容男孩和 Knight 的化学反应目前来看还不错，属于蜜月期的他们没有明显的不适配的情况，就看 BLG 能不能带着左手嗨起来了。那相比之下，滔博虽然今年阵容的配置也很不错，但毕竟是引入了三个新队友，磨合这块肯定和 BLG 没法比。今年呢滔博手笔也不小，拨号年年整大了给大家，上路曾经被戏称为太子的369回归，中路则是去年 ONG 表现精彩的小奶油，下路更是期待已久的前亚运组合水妹。虽然他俩德杯上面对史蒂和 Missing 的表现让大家有点失望啊，塞纳 0-6 德莱文一件套被散件卢仙单杀，卢仙更是被无限线杀，两条底裤都被撕得稀烂啊！每口面对 Missing 也好像廉颇老矣了，但不破不立嘛，反正节目效果这块我还是相信滔博的，光是看两边配置就知道开幕战的流量有多大了，尤其是帅哥休息后联盟的流量这块就真的得靠滔博哥整点活了。那德杯上呢天的手感也是非常火热的，新赛季目前来看还是节奏打野为主，天还是很有发挥空间的，他和小奶油冲起来啊也不容小觑的。开幕战虽然 BLG 赢面更大，但对于滔博而言，开局就遇到一个强劲的且风格和自己一样都很偏向于进攻的对手，那并不是一件坏事，而 BLG 也是如此，对两边而言彼此都是非常优质的试金石。这段时间 Mako 也是猛猛上分，我非常期待新赛季 Elk 加 On 这对下路新势力对上 JakeLove 与 Mako 这对老牌下路能碰出什么样的火花，比赛一定会好看，即便是一边倒也会属于杀得非常痛快的对局，一点不墨迹。两队的风格不会出现那种上来就开龟40分钟的情况，而且啊 S14 新版本上路 gank 难度加大，兵终于能和69有真男人大战的机会了。兵在23年输了369一整年，24年我觉得他肯定是想卯足了劲单杀一次369的。而69这次回归滔博，我觉得也是抱着找回自己的决心，毕竟去年肉了一整年，今年教练既不是红米也不是白色月牙，该拿回那迟来的叛逆期了，打起来打起来。当然要继续什么老黑打乌迪尔，那我们也能看看中路的对决嘛。总之呢 BLG 对滔博哪条路的对决都很精彩，虽然滔博有经典的拍拍男爵的血脉，可实际上 BLG 的失误率也不低啊，所以两队要下饭也能下出自己的花样来。总之1月22日的这场比赛不容错过，推荐指数5颗星。第二个推荐的比赛也是1月22日的同一天，来自 RNG 与 EDG 的猪狗大战。这两个队伍从配置上来说都和滔博 BLG 不是一个档次啊，我爱说实话铁铁，但配置有差距不代表一定打不过，队伍是存在成长和进化的。目前来看呢，猪狗都有各自的亮点，先说 RNG 吧。今年 RNG 阵容有两个看点，第一就是下路明的回归和林伟翔的加盟，这下 RNG 终于有自己的冠军皮肤啦。而林伟翔拿个 MSI 大满贯了，没必要啊，直接找个队继承一下啊。当然实事求是来讲，林伟翔在 FunPlus 这两年和巅峰期比那还是差不少的，而明也休息挺久了，两位选手也算是大龄了，加上 S14 新版本的冲击，我对这个下路组的表现是噱头大于预期的。在德杯上他俩的表现呢也确实和翔史组合这个名字一样打得一坨，所以降低预期享受比赛吧。那第二个惊喜更是享受中的享受了，
今年 RNG 是请来白云作为教练，虽然网上群嘲较多啊，但我觉得有这么一个民宿愿意回来带队，起码不是说蹭波热度就走的话，而是真的把这个事情当作事业来干，我觉得就挺值得鼓励的呀。教练毕竟是一个苦差事背锅位，而 Let Me 这种级别的选手转教练在 LPL 实际上还是很少很少的。我也很期待 Let Me 锻炼出他自己的执教风格。从配置来说， RNG 的竞争力是有一些的，但极其缺乏拔尖人物啊。呼吸、汤圆、威这三个小伙子都属于能排得上号的选手，尤其是汤圆进步呢肉眼可见，威虽然比起两年前退步不少，但敢打敢拼的底子还是有的。可这样的班底他就是缺乏核心大哥啊，导致好像都能打，但都打不到最顶尖的那一撮。呼吸哥不够毒，他能当二哥，而威的野区偏好也注定了不可能做核心大哥，所以原神能不能启动就决定 RNG 能走多远了。而第一天面对 EDG 的新中单 Fisher 的对抗，也是我给出这场比赛推荐的原因之一。 EDG 今年的人员配置突出一个练兵，去年 EDG 虽然也有练新人的打算，可配置上来说也算是可圈可点，有点想象力了，但经历了去年各种流量风波后，今年 EDG 是明显想低调发育一阵了。 Mako 出走，杰杰和阿乐想带着三个较新的选手打出太好的成绩，我是比较持怀疑态度的。 EDG 的双 C 抬的是 Leaf 和 Fisher， 而辅助更是纯新人啊，明显的攒金币回合。 Leaf 去年春季赛表现还行，那是 EDG 整队的整体性还是很强的，但季后赛时表现明显上限有点不足，夏季赛又出现了点场外被光速抬下，现在没了 Mako 换了新辅助，在德杯上的表现果不其然是一坨。而 Fisher 作为 EDG 一直在传抱有较大期望的小中单，德杯表现也同样一言难尽。好在厂长做教练的时候给我印象比较深的就是他抓版本梯度还真不错，嗅觉是真可以，所以如果能够把队伍拧成一股神， EDG 这种强调纪律性的队伍反而会有意外惊喜，当然烂起来也确实可以烂出下限。所以 EDG 和 RNG 在我的角度其实有点棋逢对手，两队上单算一个时期的，打野也算一个时期的，加上勉强一个世代，都是自家寄予厚望的中路，也都有一个冠军选手嘛，民宿教练也都有梗啊，所以呢 EDG 和 RNG 真是莫名其妙的棋逢对手，就看新赛季谁更好过了。两队如果是以 MSI 作为目标，那有点过于遥远，可以把季后赛八强作为目标，我是觉得稍微合适一点的。今年 LPL 其实顶配队伍并不多，看得出很多队伍是希望把发力期放在夏季赛的，所以 EDG 和 RNG 的比赛其实应该勉强能算得上 LPL 目前中高强度对抗了，所以推荐指数三星半。那今年德杯有一个黑马队伍特别有趣，那就是 RA 啊，在德杯上是爆了两个冷门的，他们在淘汰赛上3-1击败了把他斩换成微微的全主力 LNG， 但奇怪的是啊，他们居然小组赛时输给了 BUG 一个叫做霸哥园区的主播队，这是否有点，那 RA 去年的配置属于有点绣花枕头的味道，成绩很一般。最让人惊喜的就是上单小徐的横空出世，确实顶啊，而且下路阿萨姆呢也是我个人比较欣赏的 AD 类型，年纪小有冲劲， TK Love 入门款的味道，主要还是打的缺乏经验。那今年 RA 一下子给他配了两个辅助，之前 AL 的 Zora 还有钩子玩的不错的小 C， 一个软辅不错，一个硬辅还行，主打的就是一个灵活配件。而新打野奶油算是德杯亮相的打野里给我印象比较深的之一了，我感觉比乐言的表现要好一点，属于很有潜力的全华班吧，投入呢应该不算很大，但期望值啊可以对标去年的 OMG， 整个队伍打法很凶，属于对线七就要和人硬刚的类型，比赛类型也是蛮好看的。虽然队伍的运营经验依旧薄弱，但 S14 毕竟是新版本，对于青春风暴的 RA 来说这并不是坏事。1月25日这场面对新微博的比赛， RA 应该会有一战之力。微博去年虽然是世界亚军，但今年失去了 The Shy 和微微，换来了之前的 AL 上野。我只能说 AL 啊，虽然之前作为热血战队朱德章和小豪无疑在队内是比较出彩的，但毕竟是下游圈子啊，现在来到了上游的微博剧，说实话朱德章和小豪又还是 AL 时期的表现，那是不太够用的。而小徐作为去年开始冒尖的上路新星，朱德章面对小徐的表现算是对他潜力的一个考验。微博去年配置戏称为是老年皮划艇，但实际上他也是一个银河战舰级别的配置啊，只是有点老而已嘛。而今年的话配置肯定是往下调的，微博目前得看小虎是否能够延续他在春天的统治力，还有和小豪的磨合程度，如果打 RA 这种对手都有点稀碎的话，那微博整个春天可能不太好过，即便是丹尼这种级别的教练啊也不太好救了。所以这场25号的比赛我还是蛮推荐给大家的，属于是3岁看80的 BO3 了，推荐指数3星半。
一月份呢，还有一场重量级的比赛，那就是 NIP 对阵京东。NIP 啊，等于是前大 V 天龙缝合了 OMG 的星球之力。OMG 的上野山即将阿 K， 中路肉鸡和 AD 肉鸡 Fortik， 辅助呢还是卓哥，队伍配置都还是有头有脸的那种，算不上银河战舰，但也是严把质量关的程度，跟那年打野还是卡萨的 V 五差不多，就是不弱，季后赛肯定能进，但走多远有点不好说。NIP 这个队伍近些年都是这个路子，凑些高性价比的选手来保底，但今年他们的目标应该是得放在世界赛了，起码也得进冒泡赛，因为真算起来 OMG 这上野打包起来可不便宜。可 NIP 呢，在德杯是全主力上阵，但面对顶配的 BLG 还是被虐的找不着北，说明啊 BLG 配置确实很强的同时，也证明 NIP 这个队伍的配置它真不算顶级。我目前觉得 NIP 最大的问题就是对线如果对不过，那后面的处理会很毛躁，运营和团队性都不足，很容易出现连环送爆炸的问题。下路 Fortik 仅从去年表现来看，他的 carry 能力跟 Able 比还是有差距的，所以 NIP 对阵京东的对抗，我觉得算是测试 NIP 阵容含金量和潜力的重要一战。京东这个阵容相较于去年肯定是弱了一些的，之前的369不管世界赛面对宙斯的表现如何拉垮，但从全年来看他肯定是LPL第一梯队的水平。而京东虽然给出了非常年轻的小孩 Gashir 和休息了一年的老将圣枪哥作为替代，但上路能打出啥效果目前还是个未知数。Gashir 在德杯上的表现还是可圈可点的，他的风格比一般的年轻上单更老辣和团队，这是好事儿，不是那种只想操作的愣头青，而能从圣枪哥身上学到如何聚油，如何去指挥和配合，那我想这对于希尔的职业生涯会是一个很好的助力。这个时间点对于他来说学习和成长都很重要，只是他这个脸也有点太嫩了吧，这他妈18岁啊。春季赛早期我觉得京东应该还是会让圣枪哥为主力的，先看看圣枪哥的状态，实在不行了才轮到希尔，所以这场打 NIP 的比赛也是检验圣枪哥状态很好的磨刀石。我也难讲啊，毕竟德杯打冰打369希尔发挥也都还是很在线，反正不管是圣枪哥还是希尔打山鸡都会挺好看的。京东比起其他重建的队伍来说，很优势的一点就是中路回归的是牙膏，如果是围绕着高子哥去建队，我觉得可能会有点挠头，但如果讲队伍本身就有核心，那购入高子是绝对能够做到即插即用的，这也是牙膏这种风格的中单选手优势所在，何况和卡纳比也是多年老队友了，磨合这块我还真不担心，老夫老妻了属于是。京东虽然没有了红米，但马法也算是有头有脸啊，加上下路 Ruler 和 Missing 这样的一个稳定 carry 点，京东虽然比起去年可能稍微没那么迎合战舰，但配置上依旧是不容小觑的，就看 NIP 能不能像去年 OMG 那样惊喜给到我们了。所以1月31日的这场检验之战，我觉得不容错过，推荐指数4颗星。而二月由于临近春节啊，我最后推荐的一场比赛是来自2月6日的 BLG 对战 LNG 的比赛。LNG 呢在德杯的表现非常差，在和他赞解约后 ，LNG 换来了微微，只考虑战力来讲，换已经磨合许久的他赞不是好选择。他赞我的感觉是他打强势类型的打野会有点力不从心，但在虐菜保底这块还是很及格的。他已经从过去的死磕大核变成了一个攻血工具人打野的这个定位，这点无疑是很适合 LNG 3C 配置的。但世界赛上被体育生打晕导致的舆论影响，也让 LNG 管理层挥泪斩马谡了。那微微打法和他赞还是区别很大的 ，LNG 是得重新去适配。而坏消息是 ，Gala 加航和 Mark 的排列组合没打出太多效果，在德杯选出打线英雄和 RA 下路打对攻的情况下，表现十分辣眼睛啊！这也对他们新赛季的预期埋上了一层阴霾。选择这场打 BLG 作为推荐的原因在于，2月6日这个时间点，无论是 BLG 还是 LNG 都已经打了4场比赛，可以说对版本对队伍的磨合已经小有成果了。而 BLG 的前4场对手分别是 TOP、RNG、AL 还有 EDG， 属于整体质量偏上的赛程，基本能够看出后续的竞争力。而 LNG 这边的对手分别是 TT、OMG 和微博京东，也是较为势均力敌的赛程，这种赛程对于队伍修正和磨砺都是很好的样板，所以2月6日我觉得两队都会处于一个较为不错的竞技状态，比赛也会比较精彩。而且 LNG 现在主教练是白色月牙，作为 LPL 少有的有梗教练，我非常期待他带领 LNG 走出目前的小低谷，就看牙牙能不能逆转啦。那 Scott 打 Knight， Gala 打 Elk， 冰打紫卡，从配置来看比赛的画面也同样值得一看，推荐指数4星半。那接下来我给大家推荐的是一些可能实力差点味道但也会很有趣的比赛。首先是23日的 AL 对阵 FunPlus 啊，这两年看比赛的都知道啊，这看队名就已经是重量级了。但这次 AL 呢有点不同，近年他们购入了 Hope 和香克斯这对前 WE 双 C， 竞争力呢虽然不高，但在四天王这个区间好像还是蛮有竞争力的。其他不熟悉我就不评价了。而对阵的 FunPlus 这边也有重量级，他们买入了 S12 给大家留下深刻印象的 Duke Dan， 而辅助呢是去年 Viper 的辅助 Life。他的水平怎么说呢？来看看哥哥 Jake Love 的评价吧。莱福现在在哪儿啊？哎，我能直接喷他吗？他去年在哪儿啊？
他妈 Vapor 也太累了吧，我日。两队都有一些大家熟悉的面孔，所以看起来可以有点代入。这场比赛能够看出两队的潜力，是西部冲击还是继续四大天王。第一场就属于是三岁看老了，而同一天的 ONG 打 WE 也不错，59亿和60亿目前的处境都差不多，都属于这个阵容有点希望，但又不算特别有的那种。ONG 之前的上中也都走了一遍，现在上路是狗头巴巴主 Cube， 中路 Angel， 打野则是之前跟剑姬 King 有过一段孽缘的小方。小方我的印象是偏野核打法的玩家，这点呢对于大安老师来说应该算是好事吧。Angel 还是擅长一些功能性中单的。 OMG 的下路还是上赛季的 Able 和 PP Guard， Able 的操作不用我多说，目前来看呢 OMG 走四保一应该会不错，保 Able 保的足够好的话， OMG 还是能在中游有一席之地的。相比 OMG， WE 这边的上半区我感觉会主动一些，彭是23年的年度新人，当然去年也没啥冒尖的超级新人，所以就有点矮个子里拔高个的味道。 WE 的动作啊依旧是那么的轻柔，引入 Fofo 和之前在 LCK 的 Prince 作为双 C， Boz 就不多说了，去年在 EDG 看得出他打得很努力，但确实没办法，去 WE 他应该是能够拿到更多战术地位的。而 AD 的 Prince 我特意看了一下，他去年居然还去北美了，怪不得去年查无此人。所有去过 NA 镀金的选手我主观都不太看好，期待他能打我脸吧。反正他和 Iwondi 在德杯的表现我感觉突出一个不熟，反而上路 WayWard 表现还可以，德杯打天和69的连体算是打出了一些气势。 WE 在上半区的竞争力我个人还蛮期待的，对这个 BO3 我觉得刚刚好，属于标准的中游对抗。而且啊 Cube 打 WayWard 我也期待他们能整一些新东西。最后推荐的一场比赛是年前最后一天 IG 与 RNG 的比赛。今年 IG 的阵容完全没变化，再来一年的选择可以理解，去年 IG 给我们的惊喜就很多，队内氛围也很好，那今年的目标肯定还是冲击一下季后赛。而和 RNG 的比赛，虽然两队已经不再有过去的声量，曾经的电竞春晚也成为了过去，但还是推荐大家有时间可以看一下新一代的 IG 选手和 RNG 选手都成长到了怎样的地步啊！年前的比赛整体还是一个试版本，看配置为主，今年 LPL 很多队伍投入都降低了，有话题有噱头的比赛确实也不多，大家主要还是看看新版本的变化吧。所以年前的比赛值得一看的，我目前就梳理了这么多。那下期等开赛后，我就给大家好好盘一盘 S14 的版本解读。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